你好，我是折纸王子。我们来折一款韩国纸世界宇宙探索系列折纸里面的一款航天飞机。这是说明书，这是贴纸。取出一张纸，两边对折，展开。另外两边对折，展开。翻到背面，两个角对折，展开。另外两个角对折。捏住两端，把它挤压到一起，旋转一下，这样摆放。右侧的角折向中间的折痕，展开，把这个折痕对齐中间的折痕，再把这个折痕对齐外侧的边。展开，这一侧也一样，把一个角撑开。按照折痕往里翻折，再按照这个折痕向外翻折，这一侧也一样，旋转一下，把它对折，把这个边对齐上面的边，往上折，背面也一样，把这个角折向这个折痕。放到背面，这一侧也一样。小角往里折一下，展开，撑开，按照折痕压进里面。另一侧也一样，上面的小角也一样，往里折一下，展开，撑开，按照折痕压进里面。把这个角往外折，背面也一样，然后把它分开，这两个部分左右分开，这样一款航天飞机就完成了。关注折纸王子学更多，我们下期再见。